开中国电视时，中国电视，哎呦，坏人篇。打开咱们中国电视剧，几乎从古到今都一定会有很坏、很坏、坏得不得了的坏人，而且这个坏人还一定会极尽欺负、磕破、陷害、狠毒之能事，把咱们电视剧里的那个喜欢的好人呢，害得惨不忍睹、五马分尸。为什么要这样子呢？因为坏人演得越坏的话呢，收视率他就不会坏呀，他就会很好嘞。因为观众恨得牙痒痒的，他就会看下去。所以坏人在中国电视史上是非常重要的一环呢，真的。您看古装剧里的坏人，相信各位观众最恨的就是这位秦桧了。您看，哦，不对，对不起，咱们光看他这一副大义凛然、眉清目秀的样子，他不是坏人。你演的是民族英雄是哪一位呢？花木兰。你乱讲，不对，你演的是一位……给一点提示吗？提示是吧？是位宋朝的武将，民族英雄是谁？快说。何家劲。我打你，不对，你演的是他演的那个岳飞。对了嘛，哎呦。岳飞带着岳家军连年跟金人打仗，而且每战皆捷。你看看，只要出师，他一定有力。你看看，打赢了，大家多开心呐！可是这个时候，演坏人的秦桧进来了。坏人进来之前有个规定，就必须先咳嗽2声。您听，他进来了。秦大人。好的，你看看，演坏人的装扮一定要这样子。你看，一副很贱的剑眉，眼睛呢也是一对老鼠眼，目光如豆，讲话的时候会摸着胡子，走起路来呢是摇头摆尾，坏得不得了。你看看，他一定要这样走路。你说他演得坏不坏呢？你看他连走路的样子多坏多贱啊，真好。什么话？你看看，要演得这么坏，大家才恨嘛。那秦桧你来干什么呢？哟，拿金牌哦，是给岳飞呀。这前面岳飞已经收到了11道金牌，你看都在腰上，这12道金牌，你看看给金牌吧，来。干什么呀？乱的！不是这样子的。当然，您看，这时候坏人秦桧开始说话了。坏人说话的时候一定会很坏的样子。你看，哟，这些是第12道金牌了。皇上要你速速班师回朝。你看看演得坏不坏呀？啊！你看他讲话讲得多贱啊，多坏，嘴角还裂开，真好。你看看，嘴角还裂开，你看多坏呀！一定要这样子坏才行。什么？这岳家军已经打败了金人，你叫他回朝，岳飞一定不肯。于是岳飞就问了，他说：“秦大人，眼看着就要把金人赶走了，皇上为何要我班师回朝呢？”为什么？理由很简单嘛。秦桧当场掏出了一份密函，里面是岳飞通敌的内容，还有亲笔的签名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啊，说啊！这当然是他伪造文书，是故意是陷害他的。你看他想法是多坏啊，是吧？你看他多坏呀！哎呦！岳飞当场知道是遭奸人陷害，你看每个岳家军恨得牙痒痒的，你看看恨呐，气呀！可是岳飞是忠君爱国之士，接到12道金牌也知道跟秦桧他回京城了，你看看那坏人这个时候呢奸计得逞，一定会奸笑的。他笑得坏不坏呢？啊，小郭，你看他笑得多离谱多坏啊！真好，你看看多离谱多坏呀！好吧，知道回京城了，哎呦坏哦！你看看多坏哦，太有坏哦！故事继续发展下去，事情往下发展，坏人就会坏到底，坏到骨子里，坏到人家家里。你看多坏呀！岳飞回到家之后，一定会发现他的母亲被秦桧压起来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哦，原来秦桧又伪造了一份通敌的血书，要岳飞签名。他说：“哎呦呢，还讲英文，你看多坏呀！”岳飞当然是不肯，可是母亲在秦桧的手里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秦桧一定会说：“你如果不签，我就把你母亲给杀了。”哎呦，这么坏，他坏不坏呀？哈！你陷害人家儿子，又要杀人家母亲，2条人命呢！你真的是太坏了，哼！你看看演得多坏呀！哦，岳飞痛苦难过挣扎了。这时候岳母说话了，你看，不能签，难道你忘你身上的精忠报国吗？来，再签。还再签不行啊！我们杨丽英演的岳飞是不能够这个刺字的，哎，谢谢，好，请回去。这时候岳飞更是两难了，看看自己背上刺字，然后忠孝难以两全。没想到这个时候岳母一咬牙一跺脚，一个窜蹦，你看看，哎呦，还有一撞桌子，你看看，他就自杀了。哎呦，岳飞就难过了。你看，可是这时候秦桧呢？秦桧他就是笑着说：“哈哈哈，死得好！”哎呦，还说死得好，你演的是不是很坏呢？啊！你看人家死那么高兴啊，你真的心里跟想法都很坏，是吧？你看看这么坏呀！啊！可是这个时候岳飞还是被秦桧严刑拷打，要屈打成招啊！这时候秦桧还在一班呢，非常的高兴，大笑不已。你说他是不是很坏呢？啊！
你看人家痛苦，自己又那么高兴，你真的是有虐待狂哎！是吧？你看看是不是演的真坏，演的真好啊！你看电视剧里的坏人要演的离谱的坏，一点人性都没有，观众才会恨得牙痒痒的说他演得很好。你看看这是古代戏的坏人演法，现代戏的坏人演法怎么样呢？咱们看下去。古装戏有坏人，时装剧当然有坏人。你看有喜字，还有新郎新娘子。对了，有人结婚嘛？可是正当大家忙成一团互道恭喜的时候，新郎的口袋里面突然掉了一封信出来。新娘子把它捡起来一看，杨丽英，杨丽英是谁呀？你好漂亮哦，哟，开心的嘞。哦，这时候新娘子把这个信封打起来一看，哦，原来一看哟，是以前男朋友寄来的信，男朋友根本就没有死，还写了很多信给他，都被新郎藏起来了。拿出来我看看，还有没有藏？还有啊，还有没有？还有啊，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啊，这么多啊！天哪，有这么多信啊！哎呦，都被新郎藏起来了。这时候呢，新娘子火了，当然把信一丢，表示不愿意结婚了。这时候新郎赶紧就把客人送出门。你看，送出门之后，他一定会好言相劝新娘子说：“都已经结婚了，不要再闹笑话了。”可是新娘子还是不听，坚持不肯入洞房。好的，这时候新郎越动越气，越想越气，当场就露出了真面目。你看看，剑眉一挑，一对老鼠眼，目光如豆，脸不住的抽动。天哪，新郎原是坏人。然后新娘子当然就不愿意了。这时候新郎说话了，他说：“都结婚了，你想反悔？你做梦！”你看，坏人不但说狠话，如果新娘子还是不听的话，他一定会抓着新娘子摇一摇，再打新娘子。先亲他一下好了，不对，对不起，先打新娘子一个耳光，你看看多狠呐！你才刚娶人家进门就这么无情呐！好的，新娘子捂着脸一跺脚就要跑出去了，可是坏人一定会不让她出去，于是两个人就扭打起来了。就在这个危急存亡之秋的时候，你看看她的男朋友进来了，你看看，哇，很好，怎么会打成这个样子？谁打的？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啊！各位观众朋友一看就知道，我当然是被人陷害了。就是他叫人去打我，把我打成这个样子。你看他心里多坏，好坏啊！你看看，你看这坏人演得多好，还叫人去打她男朋友。你看看，就在这时候，两个人准备打一个人了。可是这时候，这个人很坏，他当场一吹口哨，你看来了一堆打手，这不是刚刚那些客人吗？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啊！我早就知道会有这样子，早就安排好了。天哪，你也太狠毒了吧！这下打手们把新娘子跟男朋友绑架起来，然后你们要干什么？坏人一点头一做暗示，打手们就把男朋友痛打一顿。哎呦！然后坏人还当着人家的面要亲新娘子。你看看他说：“你看清楚，这是我老婆，你别做梦了。”你看看，这个男朋友脸都变形了，当然变形了。你看，再要亲一个你最心爱的人，你当然变形了，太坏了吧！这个坏人还不甘心，他一定会说。没有娶你之前，我为你做牛做马。现在你让我娶了你，我要你加倍还给我。怎么样加倍还给你呢？我要他倒立给我看，你不倒立我就打他。哎呦，这是怎么办？没有办法，也只好倒立了，倒立吧，多惨呐！你说这个坏人坏不坏啊？你真坏！你不仅欺负我女朋友，还叫我倒立，我站着都已经快站不住了，还要我倒立，你真的是太坏了！你看看多坏呀，演得多坏，演得多好啊！以上就是中国电视史上的坏人篇。电视剧里的坏人要演得非常非常的坏，坏得让人牙痒痒的，观众才爱看，爱看才觉得这个人很坏，然后收视率才不坏，才会越来越高嘛。其实演坏人蛮辛苦的，因为坏人呢，经常有时候会被观众呢骂，甚至会被打，也会被砸鸡蛋、记黑信，很惨的呀。坏人不好演，坏人也不好当，哎，您说是吧？你好了没有啊？怎么样啊？我站着都已经快站不住了，还叫我倒立，你真有虐待狂哎！你真坏！哦，是原来是我坏，好，马上就好了，马上就好，好不好？很好，好。以上就是中国电视史。不过说起来，中国电视史呢，我们大家已经非常好努力的去演，让各位观众开心。为什么？怎么样嘛？我快受不了了！马上就好，真坏！好嘛，马上就好，好不好？以上中国电视史呢，为各位介绍几位成员，那就是冯恰恰先生、杨丽英小姐、小芳先生、阿咪先生、小红先生，还有我们这位新来的傻兵先生啊，当然还有这一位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小郭，你好不好？不好。好，中国电视史，明天见。坏人篇今天结束了。太坏了。